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啊，天气不错。既然如此，继续咱们的这个救世主之路系列。今天要获得的2期是假面骑士微吹鬼。微吹鬼呢是假面骑士响鬼中的2期，使用这个喇叭型的音击武器就是这个音击管裂风，还有这个音击棒扇贝风进行作战。他呢负责就是专司消灭空中的魔化网，同时呢拥有风的属性，也擅长踢技。另外因为呢我个人比较好奇这个微吹鬼这个名字的由来，于是我上网查了一下，度娘是这么说的。日文中表示呼吸的吸吹与这个鬼的结合，由此诞生了微吹鬼这个名字。OK， 简单介绍了一下微吹鬼。现在看一下表盘，这个表盘主体呢是黑色，然后呢这个盖子上呢是蓝色，这也与它的那个皮套相呼应。按照惯例，接下来听一下单体音效。OK 呢，接下来联动一下时空驱动器。OK， 本期视频呢到这里就正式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鼓励和支持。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